犯作乱，圣僧一次抛尸荒野，早知请假，门门抄斩，门门抄斩。老驸马，以我两家的恩仇，一夜之间溃壁湮灭，不知驸马有何感想？呸！奸臣，想我少家三腿重量辅助令公行过问你，你恰恰司令公也随诸天御女花天何不将你？我必劝你改邪归正，宁求误他独立造反，三母少家三番与客，你这个无恶不作的奸淫，别遭天谴！奸臣，来呀！有，将嫂子夫妇用碎尸反喷。大胆！大胆！我乃晋国公子。谁管上我？谁管上我？公子，哎，大人，公子只杀不得定，先将诏书与我斩了。驸马，公子，驸马，公子，驸马，公子啊！少家门门保死皆得，死今则剩下你不忠的孩儿。公子啊，你这为我生骨暖儿，去换作少死孤儿。少死孤儿，少死孤儿，葬他生身，报此血恨。公子啊，你要帮助我啊，公子！忘记也为驸马父在长下一次，我要亲手斩草此根。大人，听说婴儿若是妖王必须光之罪，怎可因此低估了你的宏图大业？以你之见，不知等到末日之后再斩不迟。好，传令下去，将驸马府团团围之，严加把守。就是曹氏孤儿长出翅膀来，也休想飞出府门。土文大人有令，将驸马府团团围之，进府再多加留意，出府再严加管。他只有数六册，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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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奉命听朕。是。主官大人有令，立刻命出三府公安官员自己，你们要孝敬大学父们，今不在多加留意，臣不在殿下破他。是。
曹家立功亲可敬，俺我珍贵驸马府一旦衰败局长有急切，不是我，是他。哦，原来是小棺材。哦，不管他面色红润，马蹄痛身，好得很，好得很呐。面色红润，却危在旦夕；他马蹄痛身，只怕活不到明山了。公子此言，小人非计。哦，既如你们母子万康，我这个草衣嘛，不便久留，不便久留。告辞，告辞。陈先生，母亲活你进来，非是治病，乃是救命。救命！独自横行，死不忌惮，命在末日之际，早是孤儿，性命难保。简直是吃心狠手辣，粉丝领着你一份电影。遇到是女婿私亲戚，另外托故人，可赵家亲戚一些数百色，故人也立空彼此不见。我思量再三，至于陈先生你是口头之人，我你平日里举世无伤，身心神色为难之中，反望你能大举草之孤儿。公子，像我声音声无三对落笔，这似乎大酒呢。只要你将孤儿带出府门，便可教育他祖父圣贤之教，共三大人抚养之子，与你复婚。哎呀，公子，况外面父子令你八岁盛宴，只怕这次父门关不，孤儿便就身对落体了啊。这次我圣明家中也有一个与孤儿一般大小的儿子，我杀带孤儿出去，我得过身世两分不剩，这家中的妻儿老小又谁来找了啊？是啊，你家中也有妻儿老小，算了，你走吧。孩儿啊，看来你是在劫难逃了。小姑儿好得不在江神街就遭屠落，小小森林何罪无辜。Thank you.
回娘子佛祖，娘子佛祖，我这是谁谁旁观是忙碌，算什么人心人人的好歹徒，算什么人心人人你是要将孤儿藏在野箱子中？我是了吗？你是了，我当真是了，当真是了。陈先生，事情这早是孤儿死死死我都在你的一念之间了啊！这一念之间吗？听儿子莫思议的梦给陈先生，公子早为求小官成了，你答应了，我答应了，你当真答应了？赢了，我乃早将三不一块传世的愿文恳献安公。嘿嘿，公子请起，公子请起，小民乃是一些草野，也不知道公子是大礼，叫我死后休得你。先生，公子快把孤儿盛放压箱之中，趁着夜色昏暗，我寻了梦问出去。偶尔你说说官王太平场上去公孙大人前往陈先生家中接应，困在两家折交的份上，抚养早日孤儿葬他陈城。我送他去，我送他去，快去啊公子，快。在这野箱子中，你千万莫要低头啊！愿光光照四方，谁家儿郎空得慌？乖乖。
将军，何事啊？你是什么人？哦，我乃是个明天朝议新人，名唤陈毅。陈毅，你是从府中才来？是公子唤我前来，好马分兵监堂下衙。下的什么衙？是降魔堂补一部残人血杀。你这个也想，这个也想，想中有些什么？都是一些草药，草药。什么草药？滚草破屋，当归也莫万有。万有什么？万有，万有什么？万有一字，神圣，神圣啊！莫万以为是什么宝贝？去吧，去吧，去吧！是是暴雪将军，你等要四处查询，不得有误。完了，这将军，不知万有何事啊？府文大人有令，不是有金府的，这是有车府的。我将为了猎鹰公子，丸子要好好的收一收。你这个也想，不是背着还是跑着？爱无得很嘛、这乃是隐逸人的万贯，不爱无不行啊。好、哦。隐逸人的饭碗，隐逸人的饭碗，隐逸人的饭碗。要爱护，要爱护。他曾是慌张与敷衍，他官人在山今日的公务不料的相有一边，我只怕铺长安一心官之臣每次我也却真定神圣是有养他无有包天我参他呀想放地兵，不就是个亚相吗？是亚相就传出是个见面的奉送将军。奉送将军、是啊，谁才有个上风杀阵万苦救济呀。谁喜欢你的也想他吗？将军捆不上，是啊是啊，送礼哪有送呀的嘛？送呀不接礼，不接礼，倒是告辞了啊！夫人，你倒也相中有些什么？滚！滚草婆婆，当当归也莫，还有一次生，是神圣，神神圣。完了，一切都完了啊！沈毅，你好大的胆！天哪，苍天哪！我沈毅上辈子造下了什么孽，至今日遭来断袖之后灭门之灾呀！几次断袖之后灭门之灾，为何要冠冒凶险引经待万？将军。且听小人一言，再杀再剐不死啊！有话快说。小命乃是一介草役，兵书温文秀气，从不杀之生非。这一天有好生之德，臣有恻隐之心，更何况九师府上乃是一贼
安稳。面对这少家多庙小小圣灵，也能不连真人不救。将军啊，你可知那张七公子眼睁睁目睹父君引荐身亡，却无能救赎，被妻妾断送儿子深夜流亡，却空死沙雷，是这等夫妻死别，母子生离，怎不令人瞠目断胆？竟不见这少家的多庙，他上身要向谁家难钻？万生啊，对闷气难存。天哪，苍天哪，这小小的生离，他有无罪，他有无辜，他万里没有啊！哈哈哈哈。他一起肺腑言因我一番泪何因金陵神夜辅佐非为太兄长，吾真人素真为你上天亮，吾真人真夜不分其党，吾生这把孤儿宽一点，越虚散啊！不若辛苦多富贵，双手赚血，喜不欢。螳螂去身。乱子换官做官为官承担，怎会拒绝夫妇连个心功劳？哦哦哦哦哦！宽，陈毅，一宽，走吧，走吧，你跟我去。休得啰嗦，快走！我去，我去，我来。你怎么连一箱都不要了？什么？你让我带罪要刑？不错，我不去了。为何不去？我先前一去，你谁去？便报与土万国知道，正好邀功请上圣官进爵。你以为我看不透你的心思吗？不愧是隐逸之人，不但能宽平，还能宽心。不过这一次你看错了，这事啊神论造见也气恨流，还如换救一个孽血闹儿，岂能死而不见，见而不绝？将军是司令大逆临村临身所算起见，我在问你，你与嫂子神以公务与杜焕有何缺陷？当真要放弃嫂子孤儿？当真我记啊，我记啊。好，那我去且慢，我这里有腰板一块，你且带上，在玉馆上他定能保你神力侧腹。屠血将军陈年殿夫人要走，快走。好，我去。你这么晚不走？将军啊，没有连腰板放在了孤儿，你在土王国面前怎甚交代？你走你的休关许多，换救我一人做死一人当。将军，我这边去。将军你不断受罪，性命不保啊。好
我也去，苦无语，生生一世弃女夫，愿将碧血洗苍衣，身后万子都无生。空将军，太医，哪像有人来了，你快快转开。有四分，定有变故。报！启禀大人，少时孤儿大人不见了。什么？少时孤儿不见了？难道他为飞上了天，转成了铁布衫？大人，就是上天赐的，我也要把他熬扣出来。本部司徒长，是。大人。嫂子孤儿要是留了命尽，何患无穷啊！哼，谁欠了包子大，管收留嫂子孤儿，我叫他断子绝孙。
夫人，快，先去应个威门。啊，我刚问好，他已经走着了。不，我说的是他。相公，自己的孩子刚刚没有，你又从什么地方捡来了一个？他躺在雅香之中，定若有门有路，先替他喂奶再生，也是个够可爱的宝宝。哦，宝宝，妈妈刚到小姑姑，你就不高兴了。这个小姑姑啊，好生可怜。相公，你既然保养了一个孩子，为什么不把他光明正大地把他保回家中，却把他藏在家乡之中？夫人，这孩子不是捡来的，更不是保养来的。那他从哪里来的？是从天上掉下来的？那是水深重托，历经千辛万险才将他带了回来。我不管你从哪里带来的，反正啊，我刚刚生完孩子，有的是泪水。从今以后，对为上才说是一对双胞胎，我左面一个，右面一个，把他们啊养大。白白胖胖的，夫人有所不知，这孩子乃是忠良之儿啊！忠良之儿？是啊，他就是满门被斩、性命不保的少司孤儿。少司孤儿，相公，你不是杀我进门吗？夫人放心，公子这是娘母带出孤儿，他已派人前往太平庄告知公孙大人前来领养，这样一来。我们一家便可平安无事了。少家不应则苦在家吗？门外护身是一股酒意文雅的老婆，从何处而来？太兵帐，看错吧？哎呀，公孙大人快快请进！孤儿在哪里？孤儿在哪里？嫂子，孤儿在哪里呀、啊？孤儿，在此。真是天无牺牲之路，少驸马呀，你这一天有灵，亏命没了。老夫这就将他保卫，尽心尽力抚养成才。王大人，我替公子多谢。苍天有眼，总算有了好归宿。是啊。我家姑无亲的，领公有子，三日之内。谁那收留嫂子孤儿不行，先不当下，凡与孤儿一官大小者，暂停杀刑。不当下，凡与孤儿一官大小者，暂停杀刑。一个昏庸无道的领公，哪里是领公的旨意？分明是杜万国这个老人心狠手辣，也手操纵啊！好一个迷人神奇的老人，难道我的小宝宝也难得见啊？一想就像一个婴儿，想不到连累了贤国的百姓啊！你做了一件天大的好事啊！他不诉伤神人。心中一段乱麻的不情，只顾他我早上连累亲人为救生，空是我的三人
草不把孤儿谢，养的杜草好家里，倘咋不把孤儿谢，亲家乡里谁心里恳切留下这先孤从前见，无锡空为兵挂在字帖，兵字人非心情，没良心。这世上怎论造奸，心心恨流，贪官换旧，结果你选老儿，岂能死而不见，见而不知？滚下去！王子换将军，哪里不要谁与你？杀先姑，你兄暖儿把宗命，真高位为让当起谁听你？跟丁言吵架，哎，你忍着挂，三杯为官十岁轻，这忠良国学。留神，因留神成奸正气，不迷信。草子孤儿不能信，草子孤儿不能信呐！草子孤儿不能信，难道我的亲生儿子就有半死不成？难道娘天下的母母纵犯欺？官场交官，心思本难，夫妻苦思离不避。你保儿子，我是你保我的儿子。怎么了？我是孩子的亲爹，我是怎么了？
好恋恋红扑酸酸上阴两静静月光月恋羞神越思越想，为春去天不能下，凡与顾问一官大小者，暂停杀停。我的嫂子孤儿是死路一条，忠良要歇后啊！不，忠良不危险。我答应过张继公子，答应过还出将军，嫂子孤儿。我是救天良，你想救这么久？难道让眷顾的婴儿都被斩情杀心吗？难道连自己的儿子也不能性命吗？眷顾这种人是什么事都做得成来的呀！好好好，出丧不用问，死娘不许同为根，一定有了去找问，不是谁两线之差，既保险经过婴儿，又救下嫂子孤儿，不要，我要舍弃我儿，替换嫂子孤儿。你是什么？你是什么？万方老大人先忘举报，我声音官员与母儿一同赴你。这样打他骂他都有不应，到表面嫂子孤儿要死，
转过上下的魔药婴儿也要死，就连你们的宝贝儿子也是保不死啊！这样我还有咽口气，我不能让我的亲生儿子爸爸送死。贤国的婴儿全遭毒了，从此天下纷乱，永无宁日。我神鹰众人给我死上一颗心，也就永生平安有了。夫人，我不能走，我不能走啊！快来，你是天了谁？谁了谁？不，神。老弟呀、啊，你怎么走？怎要治疗老夫的羊水哟？
老夫这一辈子啊，闻这扫荡三十多年，却是庸庸碌碌，无所作为。至今啊，高老退隐，三代有限，又怎能过一天算一天，登上仕途啊？老大人，你何出此言？哎，与其最终真情，不是趁着现在还有一口气，做一件轰轰烈烈、痛痛快快的事。怎么，老大人不愿意抚养孤儿？老弟，你为了搭救孤儿，连亲生骨肉都能杀的，老夫这一把老骨的，我还有什么不愿意呀、啊？那你的意思？老夫我都七老八十的人了，再抚养着一个刚刚满月的儿子，人家必定会问：哎呀，都这把年纪了，我能生个儿子？真有能耐呀！我将无言以对呀。这个，我且问你，早日孤儿长大成人，还要多少年啊？至少也要十几年。对嘛，十几年啊！那老父母还能活到九十多岁吗？这，看来这抚养孤儿之事啊，还是要养上老弟你呀、啊。我抚养孤儿，你抚养孤儿啊？那谁去举报呢？也是你呀、啊，也是我。哎呀，老弟，你真笨啊！你身上颜色方长，母子喜风换成剑，菊花王。这万万不妥，这万万不妥！这有什么不妥的？老弟呀、啊，你应该深谢我才是啊！才因我断送亲生儿子，事事反应聚会，也像一死了之啊！真不有意思，我死了是一种解脱，你死了你能解脱得了吗？你那官上称断的妻子，从此无依无靠，终在一轮洗面，你省心吗？你千辛万苦救下的孤儿，谁来抚养，谁来等？哎，你放心吗？我不省心，我不放心。可我更不愿让你这个白发苍苍的老人去受尽生死，正因我更不能下此狠心了。怎么救？哎呀，我就问你一句话：死死容易，还是抚养孤儿容易？是算是。死容易，哦吼！你都知道死更容易啊，那为什么我要把那难做之事养进我这个老头子呢？啊，死不了吧？
我走过的脚啊，比你走过的路还要多。眼前等着我的，这是一座内务家，沈老弟呀、啊，等着你的可是漫漫上路啊，老大生成意，为什么要留下你呀、啊？就是为了让你们夫妇再生一个儿子。好疼是不能歇后的呀。怎么会知道嫂子孤儿的下落？大人，小民只好一屋一人都找了。现在报完，庄吉公子唤我前往团兵，谁知他竟让我得罪嫂子孤儿。相公，嫂子孤儿是你带走的，公子逼我将嫂子孤儿带往太平庄，交与功臣大人抚养，小民一切照办。回家途中闻听令公圣旨，小民便十分害怕。你怕什么？这小民家中也有一个与孤儿一般大小的儿子，为避免断流之祸，你们只在小民就向大人举报来了。何山啊，谁不爱惜自己的亲骨肉呢？曾经看来你倒是一个诚实之人。启禀大人，公孙大人请到了。老大人多年不见，鬼体何言？楚安大人，唤我来此可有鬼官啊？你我多年同朝为官，就开门见山吧。听说嫂子孤儿尚在鬼府，切无此事。你不肯说，作为郎中可多替你失了啊！圣婴啊，
原来是你捡来举报，你因为你在过无耻小城，你身不为己，天知地命。老大人，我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呸！老匹夫，快快找出嫂子顾问的下落，免得你这把老骨头身受逼虐之苦。既然都剩下老骨头了，不枉岁月忍受逼虐之苦，我希望能降生见过有谁嫂子你多罪，高老会罪囊，真是本性不改。你以为老夫为手下留情？从不可救。那我就不客气了。来，给我当，谁要你们当？陈郎中，既然这个老匹夫绝不是他嫂子孤儿的下落，只好老家你帮老夫拷问一番。大人，这个恐怕不妥吧？你心痛他吗？大人，小民好心好意前来举报，谁知竟引来这般差役，真叫人足有为难呐！哎，大人，陈郎中。是哪一种问他人抬举你，还有这样的美菜，我等万久之不得呢。怎么玩不当？大人，小民来日一介草衣兵，说不为当人，更不为杀神呐、啊。此时上来，你怎么有这个胆？大人，声音神子，你连这股胆量都没有，往官来举报，不要长出什么是非心肠了。来吧，一棍子打死我吧！快快地去死吧！你这个无耻之徒，原来也是个懦夫。好，我拿过我的掌印，我要与你拼过一次老。放肆！
风烛残月。即将赴同于众，我女婿必留飞轮谢宴，我只是若人不知三魂断，我八成马比疯癫，我一刻有他将不歇，我一心上疼他陪催老爹，天却莫自救他己，花雨天哪，独走残黑忠良真灵见面，却曾经贼万全，又遭一则天眼，我看你伸手一指到五年，张母母脸啊，张母母脸，老子我要与你拼了！古人用太平庄上修成了少日孤儿，修成了少日孤儿，少日孤儿已经那归案。少家，咱今杀敌了，我主们在无后顾之忧了。是何人？是
是奸内。因何如此惊慌失措？辅道人家，千不得这种场面。没有什么，没有什么，没有什么。恭喜大人，贺喜大人，总算失去了心腹之患呐、啊！神医，这一位，你可是功劳簿上第一臣呐！是吧？想做官呐、啊？我不做官，那就赏你黄金吧。我也不要黄金。那你要什么？我什么也不要，我只想抱紧自己的儿子。这倒是人之常情。翠英，把你的儿子抱过来，让老夫好生款款。快抱过去、啊、哎呀，你这个郎中啊，就是胆小。老夫又不是什么老虎，不会疼起了你的儿子的。抱过来吧。好一股胖小子啊，银汤发亮，两眼有神。大人，声音念你举报有功，老夫就收你儿子做你侄。从今以后，你就是我府上的门客，你的儿子便是我的儿子。老夫有儿子了，老夫有儿子了。
你的脸也脏了，
的对话，陛下子，控制你的心，千万不能相公。
娘。我说为父还没有老呢。你父这每天十路的车，每年司机认为这省啊也会天一天变老的。嗯，老你可恨。你父你不要紧吧？眼花了，腿脑了，腰也酸了。完了呀，为父死老了。义父快走下，嗯，也要请你水水进，水水杯。嗯，好好好。有个儿子就是好啊。福儿，义父要是哪一天为父走不动了，你会不会上我玩去呀、啊？你不是哪里话嘞？也要领当端唱送牙，我是谢谢啊。要是那一天有人要烧尾夫呢？你不，只要不做亏心事，是不会有人上你的。只要不做亏心事，嗯，要是真有人下山义父，也要领当平生相扶。儿啊，为父没有不养你什么年呐、啊？义父，吴开宽杨千言拿功了、啊，是。嗯嗯，哎呀，老了，老了。义父，宽我的。好剑，好剑，真是浑身苦为呀！我儿，义父，这把宝剑跟随为父三千年了，今朝相赠于你，但愿你生机为父一步，来日笑傲苍穹。见你一步，
人，小生当日至此寻找秋烟杜鹃毛发。想想公，是你赛上了这只秋烟，真是多可爱的小秋烟啊！你这人也太狠心了。哎呀，公子，这位小相公好像在哪里见过的。驸马，对对对，他竟然跟驸马长得一模一样呢。小相公，哦，夫人，冒昧同问，今年多少年纪？16岁。怎么，你也是16岁吗？莫非夫人也有一个16岁的儿子？是啊，可惜他在16年前。娶女孩身亡了。夫人，小相公，你家中还有何人？这与父母丧气，口费安康，你吃多好。好，好啊，小相公，父母抚养你长大成人不容易，你该懂得孝顺丧亲。咦，你这这娃的口气，怎么那么像我的娘亲？我不是你的儿子，我乃草衣之子。草衣之子，名正何人？家母姓陈，名叫沈毅。沈毅，竟然不上你娘的丧母亲，沈毅。不，我的他不是娘的神。怒吼攻心。
起你卑鄙无耻。太医，你们不就用电刀来吼？你太医，你杀进去了，我就好好好你。好地毯不是那样的人，好地是好人呐、啊。怎么又在深夜洗衣？秋风仙人，小心杀凉啊！夫人，难为你了。难为我？这十多年来，你也不知忍气吞声，苦闷难解。哪一天？不得安稳，每次他们总是躲不过围攻屠马。十多年了，都习惯了。要是哪一天出门没有人骂我了，我倒反而官就不是谁了。你呀，总是苦中作乐，夫人。
光体光十六年你把孤儿泪不无恙啊，时时记着深情娘，声音回去难言尽我们众位苦心欢乐的，你可我们的父母儿已经长大成人了。是啊，长大了，长大了，父儿他少年英俊，你料当当，文武双全，气宇轩昂，正是把你挑你的好儿郎。是啊，莫管他不像个平民之子，倒像个将相之儿。他本来就是将相之儿，你管他越大越像少妇罢了。父神啊，此言尚是张扬出去，你我这么年的心血毁于一旦呐、啊！这是什么世道？难道我连夸耀自己的儿子都不成吗？神神，不神，今日上京，听说道公皇帝要将张继公子接为宫中，少家身冤，欲望并犯，度日满身就要泪流了。看来也该对我们的虎儿也命生死了。什么？你要对他也命生死？是啊，也命生死，让他早日回到他亲娘的怀抱。虎儿。
官要是回到他千年怀抱，那我可什么都没有了。我不答应，我不答应。我为他断送情分，我为他不能把家亲，我为他夜夜不能不为他，让他患病变转寒爱之心切，岂夫岂为不知？父爱尚是离去，母又何曾杀得？当初求下草子孤儿，不就是为了娘天下过弱，不再分离吗？你这是娘母有意之杀去儿子啊！父神，父神，弟，娘，父二。你未来了，未来了，未来了，为娘就你北返去。娘，我吃不下。儿啊，这是为何？娘，今天上山当郎，遇到一位夫人，她说她也有一个十六岁的儿子，可惜被人害死了。害死了？嗯。我见他面如木润，伤心可怜，就像神族姑娘。谁知他听我道出弟弟名姓，就不认识我。为马弟弟你马木，何来马你马你马你是一个丧尽天良的神无情。这位夫人何等模样？听说他是一位公子。公子，公子娘，你快告诉我。我的究竟是一个好人还是一个坏人？儿啊，弟弟是天底下最好的好人啊。那好人为什么把你骂你？娘，娘，弟弟，不儿，此计从何而来？今日虽连你无相证，屠文姑，屠文姑把这把戟刃传给了你。嗯，你不是孩儿已经十六岁了，长大生身了。是啊，十六岁了，长大生身了。唉，这心酸的往日也该对你是了。心酸往事不提也罢。什么心酸往事？弟弟，我本不是你的亲爹。你不是我的亲爹，那你我是我的亲爹。屠文姑也不是你的亲爹，他乃是杀害你亲爹的小生。那我的亲爹到底是谁？我到底是谁的儿子？你本姓少，姓少，你不名叫少叔，少叔，你就是十六年前满门被斩、性命不保的少子孤儿，少子，少子，孤儿。十六年了，十六年前。在一个风雨之夜，就在你满月的那一天哪、啊，你
离开了青阳的怀抱，尝尽了这苦药香，度过了千山万障，是山谷逍遥之躯，换来了你的性命啊！小心这把剑伤人天良啊！我也是父母
出门街上逛，拖马街上冷风棒，十六年雨后相伴披回帐，飞身飞归十人上，十六年难为人妻红红水苍啊，苦水湖泪吞水心慌乱，绿叶噩梦扫青年，婴儿哭声婴儿般，鬼魂哀嚎真不夜。大人，大人，不不好了，父母为大病要精神生震天，为首者就是双吉公子啊。来来的从未来的大人，问到一刻到位上餐了，算了、哦、你跟我一辈子了，姑子这路儿倒吧。哎呀大人哪、啊、快去大姐
吉祥。虎儿，你总算来了！哦，连韦福镇你的宝剑也带来了。儿啊，外面重兵包围，你总有盖世武功，怕也难救。韦福也明了啊。不过，你有这份孝心，也不枉韦福抚养你也是落财呀。明年今日，你王我儿到魏府奉献三杯水酒，两支清香，一饭几半，魏府也就死而无憾也。我不是来救你的，儿啊，我是来杀你的。哦，你到底是一个神似的泥土，还是一个三生的恶魔？你何出此言？你到底是一个神似的泥土，还是一个三生的恶魔？你讲啊！我错，我是一个三生的恶魔，一生荣耀血洗转去。可是我什么都有了。就是没有一个后代传人，没有一个儿子。自从有了你，我变成了一个师傅。你是我的星光宝贝，你是我的掌上明珠啊！我与你朝夕相处，父子情深。如今我大劫难逃，临死之前最想见到的人就是你呀，福儿。儿啊！哦，儿啊，你为什么不杀他？为什么不报仇？报仇？报仇？报仇有两声音，你报的什么仇？不要报的是杀侄子。谁杀侄子？十六年前陪你和我摔死的乃是我的亲生儿子。我摔死的乃是曹氏孤儿。曹氏孤儿他我杀，他就在你的面前。你是什么？他就是曹氏孤儿。
到你一族高明，没有想到你的心错更深一层，为了这一天，我生了整整十六年，也盼了整整十六年呐、啊！你以为我对你忠心耿耿？你以为我对你关节体力，你以为举掌诸天乾坤不可倒转，你以为翻云覆雨功力神力强大，你是世上最残忍的恶魔，也是天下最愚蠢的恶魔。陈英，十六年呐、啊，老夫呼风唤雨，威震造孽，有谁不成，哪个不服？没有想到啊，这十六年来，我居然被一股小小的民间草原砸断起了。兄弟，你就一剑杀了我吧！一剑杀你，岂能消解仇恨？你这活物，应当千刀万剐，千刀万剐！急一剑！还求将军保守，苦尽他义薄云天，肝胆造成也是何其悲壮。第二件为功臣老身保守，苦叹他风烛三年舍身取义，最终饱死劫难。三剑回我那刚刚我有就不顾送命的儿子帮子，可怜我们夫妇二人对着千夫数字万许神气腾腾，顶着死刀拖把就要降住笑脸，身着几次大众家怎能背后流泪呀、啊、十六年呐、啊、十六年呐、啊、心就这样被扭曲了，魂就这样被撕裂了啊！可是我也万众清净，万众清净啊，真是这一头一马一袖一手，说我瞒过了你这老人，说我养大了少时孤儿，少时孤儿已经长大成人，你老子的门生来临了。陈英，你杀了我，快杀了我吧，请我一股了道，请我们血光冲天的冤冤情仇一股了断吧。你还等什么？你怎么还不下手？快杀了他，替我们儿子报仇！快杀了他，为曹家报仇！杀了他！杀了他！杀了他！
我怎么下得了手？我怎么下得了像你那样的毒手啊？正说王金不良，暗度晚年。我也不要王金。那你想要什么？我什么也不要，我只想祖母的朝臣恩生。老伯，我们走吧。爹娘，我知道你们想要什么？你们只想要有一个儿子，我就是你们的亲儿子，你们永远都是我的亲弟亲娘。
公，上月杀了三的孩子，又